每当遇到天气变化或者是季节转换的时候，偶尔也会说睡觉没盖好被子，然后会出现着凉、咳嗽，甚至面部肿胀的问题。这个时候都可以按压中府穴来帮你得到解决。中府穴兴取锁骨外端下方的三角窝中心凹陷处，也就是云门穴，然后顺着云门穴向下推一条肋骨，与第一肋骨缝平齐处就是中府穴。中指指肚按对侧的中府穴，按揉的时候酸痛感比较明显，按揉的力度要适中，以感觉舒适为主，不要用力过大。顺时针和逆时针交替进行按揉，每次1到3分钟。中府穴可以健脾祛湿，改善血液循环，能够针对于气短、胸闷、呼吸不畅等肺部问题快速缓解。中府穴也是肺经的起始穴，为手太阴肺经和足太阴脾经的交汇穴，所以中府穴能够起到健脾祛湿，针对于消除腹胀、四肢肿胀等问题快速解决。此外按压中府穴还可以起到丰胸的作用，针对于肩膀痛、穿射性的疼痛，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爱美的女性不妨经常去按压中府穴吧。